都说人生无常，苦多乐少。既然这样，多记住些美好的时候就好了。早就不记得了，可是仿佛又记得。无论他在世间何处，无论他是何模样，无论他还记不记得我，我都要找到他。 因为我记得，我们记得，所以想和你再相见。。姑娘，你的珠钗掉了。